欢你看日本这一期我们在浅草给你们看看晚上的大排档和夜景是什么样，一会儿给大家看。来到浅草啊，你可以看到有很多专门画这个漫画洞，你可以现场来这里去给自己画一幅画。你如果你自己来当然可以自己画，带着女朋友来也可以带着女朋友一起画。哎，这是漫画。为什么我们晚上会来到浅草？浅草白天有白天的景色，晚上有晚上的风光啊。那个白天的时候人山人海，你好，以前的时候啊，那个世界各国的人都会来这个旅游。但是晚上我们要体验一下这个红色的或者黄色的光是什么样的景象。还有那个路边，刚刚那边呢，我们可以看到去路边全都是大排档。啊，就像香港以前呀，或者是外面的以前，我们去大排档，不管你是男的、女的，还是穿西装的，还是穿裙子，还是穿短裤的，大口肉、大口酒，然后大家在对着对着嘴，嘴对嘴的大大的吹牛。好，我们去看一看。好了，各位参观，该下马了。我们走得累了，可以去坐坐人力车，也可以坐到大排档去，大口的吃，大口的喝，也可以大口的吹。好了，这一期我们黄大叔带你看日本浅草之夜结束了，下期见，拜拜。